学校家里孩子为何不同表现？小孩再小乖巧，在家却常发脾气，这可能是因为在小太常被骂，还是耗费了大量的意志力？太常被骂，人们为了符合期待，你会营造出一个状态，就好像聂云有没有？他要符合一个好爸爸的样子，然后跟朋友相处的时候，他就会。你说太多了吧？这是什么？找不到厕所还是？晚间六点，京都念慈庵全民新攻略。